好，那我最后要唱的歌是我前一阵子已经公布的抢先听的歌曲，叫做 Set on Fire， 就是这张专辑里面有12首，或说12+1，就是又是有13首歌这样子。我每次都想逃避那个 Pizback 塞太多的魔咒，但是我自己呢好像还是忍不住又塞很多歌进去，就是我想要说的话就是很多都在我的音乐里面。然后这张专辑里面有12首歌，代表我这个人活到现在12个面向，不管是喜怒哀乐，正面的或沮丧的，各式各样的追求，我的灵魂的追求都在里面了。所以我是希望可以跟你们分享我们一起在这个城市里面生活的彼此跟自己的。那 Set on Fire 就是一个比较正面的歌曲，它是说我们一定会有自己坚持的真理或是什么东西想要追求，可是当你身边什么都不剩下的时候，其实你就是一定要维持你心中的那个火，一定不可以让它熄灭，不然你就完蛋了，类似这样的歌。